他妈一天累得跟狗一样，你们下班必须甩两杆，兄弟们，甩两杆。你今儿要钓鱼，就我这跟人跑。那你别说跟一个人跑，你有本事跟10个人跑。我数的3。你别数3，有本事数的10，1、2、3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走了，钓到这个鱼回家了。我一个星期才钓一次鱼，不回家。下这么大的鱼，再等一下吧。走了，别钓了。我一个星期才钓一天，再等一下吧。这就是钓鱼人，知道鱼怎么钓吗，兄弟们？看一下，老公钓鱼，老婆顶着烈日来陪钓。老公的伞要被吹走，老婆站在后面跟老公扶着伞。你就算是赶集钓鱼，老子今晚上不带让你回来，是不是？我想老子就算让你进那屋哎，老子跟他离行，滚回来！不要再笑了嘛，好吃，我们回家吧。回什么家？我到现在一条鱼没钓到，回什么家？早点回娘家好不好？钓鱼的人的想法，普通人理解不了的。这种大学的话，钓鱼的人。嘿，兄弟。因为你们这个不钓了，我自己倒是挺同意的。你们现在不钓了吗？你们不钓，能不能把那个具体的位置告诉我一下？哎，兄弟，真的，我好久都没钓过鱼了，我今天请假出来的。哎，你这，我这里有包烟，来，你拿着。你那个把那个位置给我还一下行不行？打归好几天了这里，我是外地，我对这里标的也不熟。哎，兄弟，天天钓鱼不用上班吗？公司都卖了。那你老婆不管你吗？哈，股本都扔了。那你靠什么收入啊？靠什么收入？看这里。不一哥，你老婆又来了，你老婆来了，快点跑吧！打你100个电话不接，家里的事情不管，就知道一天到晚钓鱼，钓鱼让你钓，去钓吧，钓死去了！不要你这个慢点，慢点。请问你老婆一个月给你多少钱去钓鱼？什么？没数量。没数量，你呢？不知道，好像没给。你呢？你呢？2000，你呢？老婆太多，那你呢？没得。没得什么？没得老婆。我让你去买2斤盐的，你从5点半你到现在你给我弄啥去了？啊？孩子给俺啥都没有吃饭，都等到你吃炒菜去，你给我干什么了呀？瞅瞅你那熊样嘛，天天。我昨天我再去买盐还不行吗？掉水里了你给我？没有掉水里啊。水里又没人鱼。